好，我是 Corey， 今天我们来到 Cascade Fall。 听说啊，这只要走5分钟，你就可以看到超壮观的瀑布哦。如果你是懒人，一定不要错过这个景点。那我们一起去看看吧， Let's go。 今天来到位于 Mission 的 Cascade Falls， 这个步道全长1公里，但只需要走250公尺，大约5分钟的路程，就可以看到30米高的壮观瀑布哦。这个停车场旁边就有2间厕所，你去看瀑布之前呢，可以先去上厕所。这边是进去，它这里都有一个标示，有一个箭头，就照这个路走。只要走250公尺，应该大概10分钟以内就可以看到超壮观瀑布。走吧。条吊桥呢，感觉看起来好像很晃很可怕，可是其实很安全，因为它有做这种防滑的，然后而且其实走起来也不会痛，非常的安全。走起来呢，就是有一点小小的摇晃感。呼呼，瀑布的下游有一个发电厂，是运用瀑布这条河水来进行水力发电。而瀑布这里的水温常年都在10°C 以下，水流很强很快，水底也有漩涡，太靠近的话容易发生危险哟。然后这里有出口的标示，要往这里，现在它有分道，就是入口跟出口是不一样的路。那我们现在要往回走，下来的这条路就很大，也是很近，走一下就到停车场了。今天天气超好的，我们已经快要走到停车场了，大概下坡也走了不到5分钟，超快。今天的午餐是苏西。本来要去外面 picnic， 本来太多人了，所以没办法，只好在车上吃咯。
来到一条没有开发的路，我们要去冒险喽 ！Go！ 好陡、哦！你看那个路都是石头路，超晃的。然后这里沿路是没有停车场的，这条路都是这种没有开发的路，然后就要把车停在这个路边。我们来到一个，哦，我们来到这个 Davis Lake， 0.1公里就有一个瀑布，走吧。这是有一点秘密，属于秘密景点，非常难找。已经听到瀑布的声音了。现在要走哪里？走到下面。走下面吗？好。好低呀、啊！刚刚从那里下来。这是没有一个正常的路，然后沿途呢，你就要找这个树上面会有这个橘色的标记，然后你就照着这个标记走。这算是一个秘密景点，但是其实有点不好走，因为都是这种有点坡度的路。那我们就要继续出发去找那个神秘的湖，应该是往上面吧，上面有个橘色的小标签，一定要照着这个橘色的小标签走，不然很容易迷路。这里沿路的这个标示叫你要待在这个 trail 上面，才不会迷路。因为这边不是很多人来，我们走了这么久，到现在没有看到半个人。这是一个秘密景点，私房景点，超多香菇的，好可爱哦。终于来到这个湖了，你看超美，而且今天天气超好的。而且都没有半个人呢，我们已经走了大概30分钟吧，还是40分钟，因为我们刚刚沿途去了那个瀑布，完全没有遇到半个人，这真的是一个神秘景点，超美的。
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给我一个 like， 订阅我，开启小铃铛哦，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